肥人没得减。老板，那袋是什么啊？快乐的星期五，85度 C 的面包，请各位同事吃啊。哦，刚刚整袋满满的，被拿掉一半了。哦，我们这边的海盐奶油卷不错还有肉松面包，想要减肥的没得减的啦。哎呦这热量热量加倍的，还有热狗的哇，不得了，今天丰盛啊，我只能这样说。好好吃完这一摊，明天准备休假。OK， 拜拜。记得关注万能中谷仓。